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车轮。咱们今天试一个车啊，这是12年的福克斯自动挡的。现在啥情况？车主反映两个问题，一个是底盘异响啊，现在咱们在试车；另外一个就是抖动。这个车呢，抖动它并不是说发动机抖啊，是因为这车现在是9万公里，发动机机脚不太好了，把这个本身它发动机就有点抖动的，然后把这点抖动呢传递给车身了啊，所以说坐车里明显感觉到抖动，这是一个问题啊。像福克斯1.8的这个时间长了，就是说有个7、8万公里左右，机脚都有点不太好啊，共振产生的震动，轻微的共振动，并不是说抖得厉害那种啊，抖得厉害那是发动机问题。现在这个底盘异响呢，咱们刚开出来，声音不是说特别大，但是一直有。这个节奏呢，就是过平路也会有，你稍微带点方向，转弯的时候呢也会有，但是声音听着也不是说特别明显。平路上基本上有的时候很少啊，大多数是在这种鹅卵石路面，就是高突不停，也不是说特别大的坎儿那种，高突不平的，就是凹凸不平的路面，然后节奏越快，它就咯越多啊。你看见它没接？像等红灯的话，现在踩刹车，整个车就有点震动，不是有一点啊，不轻的还这个震动。这个声音你带点方向，现在咱们到转盘这儿转这个转盘，它就比较明显。我不知道麦里头能不能听见这个声音。应该听不见。你听见了没？应该听不见那个声音。啊，不，你听见了吧？听到了。把这个麦放那儿比较明显。不一定。咯吱咯吱，它一是咯吱咯吱，然后呢，这个声音首先它咯吱咯吱呢，就容易让你判断错误了，判断是减震，因为这个车主在别的地方别人给他说的是减震，我呢我感觉像减震，但也不像，就像咱们现在这样直路开着很少有。现在咱们来这段啊，不能说它是封闭路段，但是没车啊，一天过不了几个车，整个马路上没什么车。咱们去摇这个方向盘，整个车身让它这样错的话，它也会响。应该得大幅度吧。稍微快一点。停，拿着。刚才，我跟你说，还有一个就是它
爬还是我爬？给，我爬。你爬呗。那让爬几个上这样跳？对，待会儿我给你开起来，你插在那儿。把这个怼那个顶角上啊。对，然后你趴在上面，在这我开个80码，在这绕一圈。那你是准备给我送坑里？不至于。这玩意儿不适宜用在这个场景，直接趴那儿听，要不？试一下吧。怎么能直接的让它这个声音一直响，试出来，是吧？这玩意儿，你要是说左右摇的话，我操，我怕我趴那儿给我摇下去了。那就原地打转呗。原地这样转呗，甩呀。甩，原地转呗。你这个车共振就是厉害，哈啦啦震的哪都震。就那犄角，特别是那个正时犄角。哎，你开我来听。为了你的以后的幸福，我来冒这个险。放播一批。我来冒这个险。哈哈，这样啊？我看。你拍的时候，我就上面准备好了，然后就往上一拍，然后就这样拍。我说你就这样拍，那你说你不给我拿钥匙啊？不给你拿啥？不给你拿钥匙开机盖啊？我看。怎么拍呀？就这样拍啊？啊？你不趴机盖上吗？拿钥匙啊！拿钥匙把机盖打开。我觉得他这个车有点操心，那机盖的机舱短呢。也是。再给我干地上，我操！一下子你在沙发车给我撵了。也不能这么趴，被别人看到了怎么讲？你妈一会儿本来走着，咱俩走着来的，你把我拉回去了，可就。还是那啥吧，我先坐车里听听吧，坐车里开窗户。我先坐车里听一下，啊。上去。来，试一下，看看能不能听见。听见了？听边上吧。我外边啥也听不见，风噪太大。你下车，你这样晃一下，看能不能听出来。你要不要再爬上听听呢？不爬了，不爬了。他这个车太短，爬上去，而且你得趴在那个顶角那儿去听它这个平面轴承，看才能确定是不是它。晃一下，看能不能听出来。晃一下，不一定能晃出来了吧？试试。这样晃，啥也听不出来。咱俩使劲。哎，使劲。哎，是这个声音吗？是有点像啊，但是它这个是咯吱咯吱的声音。这边有个铁盖，看不到，晃这边。有那个感觉了啊。有点感觉了。啊，咱俩一起晃，反正。来，再晃。有点像。你晃。我按不动啊。使点劲，再使点劲。来，让我站这个位置，我再晃晃它。来。
咋出不来了呢？就这纸板，你说是减震还是平面轴承？平面轴承。挺着像上面这个顶角这一块吧。对，走回。直接换呀？直接拆。秒啥的？秒不秒？拆开看看就知道了。这一次直接秒杀。现在咱们这个平面轴承呢已经拆掉了啊，这个是新的，我手拿这个，它非常紧。这个旧的呢，一是油已经漏了，去转的话它发涩，就是咯咯噔噔的那种，然后有矿量。现在咱单手拿晃不出来，它有矿量。这个是它的顶胶，顶胶呢我一起连着调回来了啊。刚才那个拿的顶胶旧的是个带轴承的，这个不带轴承，可以看到它压扁了。新的呢，它是比较厚的，其实不换这个顶胶呢也可以，但是顺便咱们拆开了就一起调回来，因为减震是没任何问题。这个现在咱们这是没有分体的啊，这是顶胶和轴承连一起的旧件啊。咱们这样去转它，它有涩，非常涩。听到这个声音了吧？刷刷的，这个会有什么影响啊？它会方向盘沉，就是说你如果说感觉方向比以前沉了，这个也有可能会造成啊。还有一个就是它矿了，知道吧？这个矿量就会导致上去之后，哎，过那种小的戈丁路，然后哎出现那个异响。所以说甭看它是一个轴承，就这种轴承爱出现异响，为什么呢？它是塑料的上下。平面轴承分很多种，有这么小的，也有这么大的，特别薄的，就是薄的怎么说呢？薄溜溜的一点，中间夹着小轴承、小钢珠啊，然后薄溜溜的一点，大的那种不爱坏啊，爱坏的就是这种厚的塑料的，还有一个就是圆的，就是圆的那个轴承呢也爱坏，因为它是一个像韩系上面装的那个圆的轴承比较多，像美系上面装的福特啦什么的装的这种平面轴承比较多，然后那个法系装的那种薄薄铁片的平面轴承比较多，薄铁片那个不会出现异响，但是它会导致方向盘沉啊，因为那玩意儿里头碎了之后也是转着发涩，但是它不会异响，因为它太薄了。像这种还有小的圆的固定在减震丝中间那个也爱出现异响，就这么个东西导致的。好，现在是完全没那响声了啊！其实一出门一过个坎儿，拐个弯它就能感觉到整个开的底盘的感觉，它就跟之前不一样了。你别小看它这两个平面轴承，它的作用相当之大。就是说它有点问题，这整个底盘也是感觉到一种散的状态，因为它的支点很重要。现在去晃去拐弯，它都没有那响声了。机脚改天再换，今天把这个解决了，改天换机脚。现在咱们回去，咱们先把这个配件多少钱确定了。我刚才光拿了配件，没问人家多少钱，这会儿好收费呀。喂，那两个轴承多少钱？加上那个顶胶也用了，跟那个平面轴承也用了。轴承是35，顶胶40嘛。顶胶40，轴承35，也就是75加75。
75加75，150，我转给你了。好，换了2个平面轴承，2个顶胶，就是减震的顶胶，那个压的有点变形。减震是没事儿，减震没有漏油，压力也还可以。啊，怎么样？好了，没了。没了我钱没了， ，400块钱一共。我转你微信了。好，我一会转微信。行开车。然后就是机脚，到时候你随时过来就行了。行。啊，好，我直接转你微信。好，走吧。好。咱们最后说一下它这个轴承，这个轴承坏的话，你上架子检查不出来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你去撬去晃不出来啊，因为它的间隙特别小，而且去晃的时候，它跟支臂或者是底盘上其他的配件还有平衡杠、输拉杆了，跟这些晃的时候感觉不一样，所以说它这个东西一般轻易不好检查出来，只有听靠感觉。